湖水绿蛙贝礼服优雅登场，周蕙出道25周年演唱会晚间盛大展开。好想好好爱你，这一句话只能残存秘密。关上窗外的雨，反复触碰你爱过的痕迹。站在5米高钻石吊台，清澈动人嗓音穿透全场。唱经典情歌，带歌迷们一起回味爱情的酸甜苦涩。无力解释笑中的泪，只能说爱情的对错无关是非。开场就连唱好几首出道时的成名作品，让他笑说自己是不听话的叛逆少女。我一直以来都很想要把最重要的歌放第一首就唱，永远都是被公司挡下来，就说不行不行，怕唱了之后大家就离席了。就想说就想听的歌都听到了嘛，我就跟公司说，如果我第一首歌就把约定唱掉，接下来就凭本事。开玩笑要歌迷们不要跑光，因为接下来周蕙可是要凭本事演出。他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帽子墨镜搭配黑色喇叭西装裤，大跳拐杖舞，带着歌迷朋友一秒来到百老汇。周蕙透露，演唱会前2周特别进行严格的饮食控管，索性火速瘦下3公斤，要带给观众们最完美的演出。明新闻陈嘉荣、杨文谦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